你见过靠偷吃东西当场吃播的土拨鼠吗？他叫畅克。5年前，一位大叔发现果园频频失窃，装了个探头才发现，竟然是一只土拨鼠干的。好笑的是，眼看剧情败露，他非但不跑，还非常有镜头感，每次都带着战利品到镜头面前来炫，甚至还带着女朋友来打牙祭，明目张胆的啃。为了防止他再来偷吃，大叔加固了围栏，增加了路障。但这些对于最爱历史的土拨鼠来说，根本不是事儿。畅克和他的女朋友照样一顿不落的出现在镜头面前啃。渐渐的，大叔已经习惯了这两个小家伙的到来，会在金库旁准备好吃的，并且在土拨鼠的冬眠期，另外建造了一个专属于畅克他们的花园。后来等畅克和他的女朋友再次出现在镜头面前时，把他们的小宝宝也带来了，一家5口全部实现蔬菜自由了。